家用透天的电梯大概要花多少钱？这个是5层楼，70万上下啦。这一台是属于6人份450公斤，一般家用电梯啦，标准型的。它是算有基坑的吗？对，它是有基坑的，它是完全是按照法规尺寸下去走的。一大人可能坐进去大概4个人至5个人啊，木纹色啊，然后这种就是可能带有一点纹路的板材，白色的，然后这也有配置扶手，老人家可能搭电梯就是一个东西可以抓着。木板很特别，对，它就是木纹皮啦，它就是我们钢板然后加木纹皮这样的，工厂加工出来的啦，不是现场贴的，强度、硬度什么都不一样。它也有其他的这个材质可以选，至少会有8样，比较好一点就可能不锈钢镀钛，镀钛价格就差更多，那个质感就更好了。